普总统说，100天之内搞定普丁，搞定俄乌战争，他真的搞得定吗？今天带您快来看。嗨，大家好，我是志玉，今天来跟大家聊聊川普第一次言出行不通，我们快要看到了，是怎么回事呢？就是俄乌战争的停战。大家还记得吗？在整个选举过程当中啊，这个川普是怎么笑拜登的？他说：“哎呀，你就是逊，你就是老，你就是没用。所以呢，你看这个普丁你都管不住，我来就不一样了，我24小时之内我搞定这场战争。”好，那他真的当选了，当选了之后24小时过去了，哎呀，还在打。他说没有，那个是一个。你知道，也不是说玩笑话，就是一种形容词，形容我可以很快搞定。所以他说，那就100天之内我来搞定。100天快到喽，就在这个4月底啊，就是川普总统上任100天了。那现在看起来呢，恐怕100天还是办不到。所以呢，就有人讲啦，这很可能就是川普他的竞选承诺第一个没办法达成的一个事项了哦。好，那我们就来看看啊，最近呢，俄乌战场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为什么我会说他应该办不到？而且很可能我会看到川普可能又自己找一个台阶下说。是我不想管了啦。好，那我们就来看到最近的状况呢，是普丁总统他这样讲，他说啊，因为复活节呢，那我们就停战30个小时。然后他还这么说，这个希望乌克兰可以跟我有同样的一个想法，就是我们让人民休息一下，大家过个复活节30个小时，开开心心，不要听到炮弹声，不要打仗，哎呀，多好啊！结果呢，他话是这么说，但据说啊，无人机继续轰炸，所以呢，这个泽伦斯基就讲了，他说你是糊弄我吗？然后他就说了，这根本就是普丁的阴谋。什么阴谋呢？那你就是故意的。故意呢，你就是继续用无人机，然后呢，我反击了之后呢，然后这个普丁就昭告天下说，你看。我有要挺我，是他不要的，他没诚意。所以呢，这个泽伦斯基就说，全世界要擦亮眼啊，看看这个完全就是俄罗斯的阴谋，就是想要挖一个坑。让泽伦斯基跳进去。好，那虽然啦，这个到底停战与否，现在看起来好像也没有真的停战，但是呢，这个好像双方还是有一点点善意，因为他们互相交换了一些战俘，然后把一些受伤比较重的一些伤员送到医院去就诊了啊，大致上是这样。好，那我们看到了这个复活节的暂时休兵，现在看起来就是你打一个问号，真的假的？好像没有。但是我们就来看，那到底现在呢，双方谈判卡在哪里？美国呢穿针引线嘛，因为川普要办到我这个言出必行啊，我这个很威，对不对？好，所以呢他就想尽办法，然后提出了一个川普版本的和平方案。现在呢，据美国方面的说法说啊，乌克兰他大概呢，这个川普的和平方案大概同意90%，那10%不太同意的是哪里呢？就是那个到底现在被俄罗斯占去的那些领土，我要怎么认定它？那当然了，这个川普就觉得说，那就认了，对不对？就认了嘛。但是呢，这不能认啊。泽伦斯基说，我要是认了，这个土地就是这么拱手让人了，那他就是历史的罪人所以他就不能认。那不能认有不能认的认法，对吧？什么叫不能认有不能认的认法？就是呢，我这个事实上承认这里被你占走了，但是我法律上不能承认，我不能正式签一个合约说这些地方就此变普丁的，不可以。但是呢，我可以签一个合约说好，我们就冻结战线，就现况停火。那我们就不要去谈那一块地方到底是怎么样，对不对？我可没有白纸黑字的说那割让给俄罗斯，没有。所以呢，就是保留了一个以后 ，maybe 以后，情势怎么样逆转？我们又再把它要回来，对不对？就保留一个这样的弹性空间。那这就是所谓的10%左右，到底要怎么个认法？然后这个10%还有1成左右没谈定。但是目前看起来，乌克兰似乎是比较想停火的那一方。好，那美国可能也比较能够压着他的头，你给我低下去。那普丁他有一点管不了，因为呢，普丁方面呢，现在看起来，这个感觉好像手中筹码越来越多，因为从一个拜登。变成了川普呢，这个普丁就觉得我好像跟他说得上话，所以就觉得自己谈判的一些筹码手上蛮多的，所以你慢慢你就感受到了，现在普丁好像国外有一个形容说法叫做普丁好像把这个川普这个耍得团团转的感觉那这个川普好像有一点反而掉进了普丁的陷阱去了。
嘿，我们就来看为什么这么说。好，我们先来看哦，这个最近呢，莫斯科他们的一个这个智库出了一份报告，那这个报告很有意思，报告里面就写了。报告里面写说，哎，要怎么样跟这个川普谈判呐、川普提出的和平方案，我们可以同意哪些不行啊？那或者是现在的国际情势，我们好像有更多筹码可以来跟这个川普谈一谈啊。好，那所以呢，这份这个报告就被大家拿起来细细看，越看越心惊，越看越觉得不得了。哎呀，川普你掉进普丁陷阱啦！好，我们来看到，首先呢，100天，这不是这个川普心里头的一个坎嘛，对不对？他都说出口了，100天要搞定。那这个莫斯科的这份智库报告里面直接讲，100天内要谈定这个俄乌的停战协议，不可能实现。那你不是一份报告一开宗明义你就打脸这个川普了吗？脸都肿了，对吧？他就直接讲不可能实现。好，那有理由嘛？他就讲了，现在这个俄罗斯其实提出了非常严苛的要求哦。这个美国他们的和平方案是这样1、2、3、4、5、6、7嘛哦，那当然就是现况停火啊，乌克兰你就吞了啊，然后怎么样的嘛。那俄罗斯方面哦提很多条件哦，首先这个乌克兰好，这个不准加入北约。然后呢，你北约什么国际联合军队，你不准给我驻军在乌克兰，然后甚至还要叫乌克兰整个政府你要给我下台，尤其是泽连斯基，我不想再看到他。好，然后呢，还有什么呢？还有呢，就是要承认克里米亚，还有乌东，就是现在呢俄罗斯占下来乌东这4州，要直接。国际承诺全部承认这些地方是俄罗斯的，那你看光这一条可能就没有办法让乌克兰同意嘛。好，那再来就是他不只是要乌克兰承认这个要做1、2、3、4、5、6、7哦，他甚至说美国你北约你们给我好好解决一下，然后北约跟美国想说，那你们打这关我什么事？他说哦，因为这场战争最根本的原因是北约东扩，那你打乌克兰是？Hello， 好，反正 anyway， 他就讲说是你们北约要东扩，所以我才打你们家小弟，好，所以呢他就讲了，那这样的话呢，你北约跟美国也要承诺哦，你的北约不准再东扩喽。那你光听到这些，我刚刚是细数一些啦，他那一份洋洋洒洒80页哦，这么多的条件，你觉得真的有可能在100天之内？现在已经没剩几天喽，真的谈得定吗？真的非常困难。所以呢，你看到俄罗斯为什么敢这样狮子大开口？你不是好不容易这个仗打这么久，等来了一个你心里面觉得很不错的一个美国总统，可以跟他好好谈一谈，结果没想到你谈的条件如此严苛，然后呢，你1、2、3、4、5什么都要，那你这样怎么会谈得了这个协议呢？嘿，这就是人家所说的现在的这个川普啊，他掉进了普丁的陷阱。所以这么看来，不是川普要出一个谈判的书。普丁才应该出一本书，而且大家都给我去买。普丁才是那个最会谈判的谈判高手。你知道谈判一开始啊就压迫人，川普你都忘了你的关税战是怎么压迫人家？不是一上来我就给你课关税，课一个哇这个3成、4成、5成，然后吓得大家求爷爷告奶奶，然后跪着趴过来求你跟我谈一谈。对呀，你应该要这样啊！怎么这没有？所以呢，你就说了，大家就讲说，哇，那普丁才好厉害。普丁拿一个80页，说我要这样1、2、3、4、5、6、7、8、9、10，然后总共80页，然后吓得川普这样傻眼，然后呢，就是川普就荒腔走板，手足无措。这不就跟现在关税战，其他这个全世界被川普搞疯了一样吗？结果没想到你这个谈判高手怎么遇到普丁，你就你变跪下那个啊？好，那他觉得很奇妙了哈。好，那这个川普那个据说啊，这个俄罗斯啊，现在要怎么跟川普谈呢？你很想停战嘛？你很想要解决俄乌战场的问题，然后美国要抽身回去，直接面对这个中国嘛，直接面对你全世界要打的贸易战嘛，对吧？所以呢，他这样迫切，普丁呢就抓准你迫切想要解决这件事，你急。我就不急，所以呢，普丁我就慢慢跟你谈，我80页我们来谈。然后呢，他还释出了一些善意，他觉得川普是这个商人，所以我就用商人的方式跟你谈。他说：“哎呀，你这个现在跟中国关系不太好哈，跟关税的问题嘛，那你跟欧洲的关系也不太好，因为也是关税的问题。然后呢，这个因为中国跟你直接对杠。”所以你很多重要的矿产你就跟中国要不到，所以呢，那我们来谈一谈，谈笔生意啊。那这个生意是这样的谈法，他说，你这个80页你就答应我，好，那你答应我之后呢，怎么样？我就尽量不在这个
北约附近布一些这个中程导弹，我不布导弹，那你也不要布，哈哈，这样不错哈。然后再来呢，他说，哎，你这个中国拿不到稀土，刚好这么巧，我从乌克兰占下来的这些土地当中，嘿呀，就是有稀土，所以呢，如果你答应我这1、2、3、4、5、6、7、8、9、10、80页，哎，那我就稀土让你开采。看你要不要，你会去考虑。那除了这个之外呢，你还看到了，继续呢，还讲说，那我们也可以来谈停火协议啊。那这个停火协议里面呢，也一样，你答应我这么多，那最重要，你解冻我的资产。现在呢，俄罗斯在这个西方国家手中被冻结资产大概3000亿美元左右这么多。然后呢，你说我白白的要你解冻资产，那美国一定不会同意啊，欧洲不会同意。他就说，来，我跟你用换的，你不是跟中国打这个关税大战、贸易战。所以呢，这个中国现在做一个动作，就是波音飞机我全部我就不交机。本来中国买了很多波音飞机哦，2025年大概还有将近30架飞机要交机，结果呢，中国说好，你不跟我好，我也不跟你好，这些飞机我不要了。好，你给我运回去，我不要了。好，那现在我就暂停交机。那暂停交机，波音就很头大啊。波音可是美国骄傲呢，对吧？好，那这个波音就很头大。然后这个俄罗斯普丁就讲说，你那个飞机这你很棘手嘛，对不对？这个中国不要了，那你这个波音这个很惨，对不对？你的收入就是锐减。那这样你解冻我的资产，我拿那些解冻的资产，我买你这批飞机。你如果是川普，你会答应吗？你就想想，好像很可以耶，是不是？不然我这飞机卖给谁，对不对？所以呢，你看这个普丁很聪明哦，他用这些方式，你现在波音很难搞，我帮你搞定，然后但是你要解冻我资产，好，然后再来呢，你没有稀土，我帮你搞定，我这让你开采，但是你要答应我这些地方就算我的，然后我让你开采。所以你看到这个普丁才是那个真的很会谈判的人。所以现在呢，外界都在担心哦，川普踩进了普丁的陷阱里去。那你说普丁怎么这么有底气，对不对？美国很大美国军事技术一把罩怎么会拿普丁没辙啊？普丁有很多盟友在后面帮忙。我们来看到这个，当然北韩就不说了，北韩我们待会细说。那来看中国，最近乌克兰呢针对中国的3家企业，那他就祭出了制裁令，因为他说。习近平主席答应我说他不会军援俄罗斯，结果他军援俄罗斯被我抓到了，所以呢他要制裁这3家中国企业。好，那当然你说没有，就奇怪，泽连斯基怎么会相信那不管嘛，但是他就说我就相信习主席讲的话，所以他就说不会支援他啊，结果他就支援他。所以呢，你看到现在这个应该是打仗打这么久，第一次泽连斯基指控北京当局说他在军援俄罗斯。那其实呢，真正的军援到这个也没有什么好掩饰的，我就是军援他，你拿我怎么办的是北韩。北韩呢，这个军援的可多了。北韩应该是有人形容说，在这场战争当中受惠最大的，应该就是金家。北韩金家。为什么这么说？一开始呢，你的俄罗斯很需要这个盟友的帮忙，那中国不能明目张胆帮你嘛，对吧？那北韩没有包袱，反正我也被制裁，我就帮你帮到底。所以呢，一开始你看他支援他士兵军队，那对于北韩来讲刚好啊。这个北韩他就一直备战的状态，但没有一个战场可以让他试试看。我训练了那么多，我的士兵到底射击技巧好不好？我这个飞弹到底打起来感觉怎么样？我到底在实际的战场上，我这个操兵如何？所以呢，这个北韩第一时间很开心啊，就把大批的这个军队投入到俄乌战场当中。他说我去受训去，我就去实战演练去了。好，那一大堆军队就去，那当然就是帮忙打仗嘛。然后呢，还支援他火炮。支援他这个各式各样的这个子弹，各种各样的支援，什么都支援。最近还被拍到他连工人都支援了，他支援了一大票的工人到了这个俄罗斯去啊，然后去俄罗斯的工厂这样的一二整齐划一的跑到工厂去做工去了哦，当然可能还是在做子弹啦。所以呢，你这北韩真是不遗余力。那换来什么呢？除了他训练他军队之外，他换来了。外汇，我看，据说呢，这个金家啊，在这一次啊，这个支援俄罗斯的过程当中，他赚到了200亿美金，哇，好多钱！那不止这样，他还赚到了普丁的1颗心，然后他还赚到了普丁对他这个不断的这个支援他，你的子弹的这个导弹系统、发射系统帮你微调，然后呢，你的什么样的火炮，因为
俄罗斯也要用嘛，他就是用了之后觉得反馈不太好，你怎么样调整？所以呢，其实在过程当中，北韩他精进了他的一些这个军武的一个水准，然后呢，他赚了很多的外汇，然后他获得了俄罗斯的一个这个友谊的小船。所以呢，大家讲说这个最大受益者应该就是北韩的金家。好，那中国呢？中国其实你要帮，你不能明目张胆的帮，因为呢，中国跟俄罗斯其实是无封顶、无上限的这个完全的一个伙伴关系嘛。但是有国际间压力，所以我不能直接帮忙，那你私下帮忙什么，那就再说。好，但是呢，这一次我们看到了这个乌克兰的指控，中国说，一来我既不是这场战争的发起者，我也不是参与者。然后中国说呢，当然是官方说法，他说我就是一个希望你们好好解决你们谈和的一个坚定的支持者，跟我希望可以推动你们和平的非常积极的一个推动者。好，那当然这些就是北京当局他的一个官方态度说法。不过我们说回来，还是来讲川普他的承诺，100天之内，现在看起来的确是不可能实现了。好，那不可能实现，你的台阶下是什么？川普最近这样讲，他说啊，我很有诚意要帮你们解决问题，但是呢，如果乌克兰也不听我的，俄罗斯也不听我的，你们这很奇怪，你们就是真心，我真心换绝情，我这好心好意想要帮忙你们，那你们这一群傻子，你们这一群糟糕的人都不让我帮忙的话，那我就不帮了。他说我就 pass， 不帮嘞，那不帮什么意思呢？其实对川普来讲哦，这个川普觉得说，那本来就是你们自己的事，他不想管嘛，对不对？他本来讲说，如果很简单管，我就管一管，结果那么难管的话，我不要管，你们欧洲自己搞定，我就不管了，我就是那个 pass， 我就走了哦。所以他如果真的放弃不管俄乌战事的话，那这是不是第一个这个川普食言的一个这个他的选举承诺了哦？那当然啦，这也没什么啦哈，这个政治人物嘛这个讲出的话没做到，这也是日常啦哈，只是呢，川普总统这讲出的话没做到，他会不会觉得面子挂不住，还是怎么样？我们就不晓得，再让我们继续看下去。但是很多人讲，这是川普他的一个谈判露出马脚的状况，因为他一开始谈判他就有2大很重要的一个这个措施。第一，他没有拉拢乌克兰的心，让乌克兰在关键时刻愿意为了美国的承诺而低头或妥协。现在看起来泽连斯基可以当面跟这个川普吵架嘛，对吧？所以呢，你就说了，这个第一个就是他没有要到乌克兰的心，让乌克兰对大国的一个谈判当中很失望。再来一个就是他太早亮底牌了，这个川普很早就讲我就是不会出兵。那对于这个普丁来讲，嘿呀，你不出兵正好了。于是呢，他就是底牌已经在手上，现在这个变成普丁的主动了，我就开始要东要西，我这样那样了。所以呢，你看到了底牌太早亮出来，那现在就变成了整个谈判的一个风向都偏到普丁那个地方去了。好，那所以呢，到底谁才是谈判高手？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喽。但是俄乌战争目前看起来，这100天要结束，恐怕真的很难很难。这是今天帮大家看到了，这很可能是川普第一个要食言而肥的竞选承诺。希望您喜欢今天的内容喽，我们下回见，拜拜。